哇！这个我会中哎，就是这种霸气感。洋洋琴，哎，哇！啊，亲个，那么有默契。配对成功啊！哇！亮，来一二三，两样琴耶！不好意思，要这样子。倪轩哎。哎，你的这个很正哎。对啊，你的嘞？可惜我没抽到。你怎么？我的这个我也不知道是谁，满心期待。好。哇，女神壮壮！我跟你讲，太棒了！你骑摩托车，沿途会遇到什么美景，会遇到什么样的人，我们都不知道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准备要出发啦。那我们一开始出发的地点，我们要。我跟你讲，还要解题，还要解题，没那么简单。你现在没有，你现在直接把手打开，然后打这个，你打一个弯，然后看会旁边出现什么，因为第一个点基本上不会太远。对，岩石的岩呢？哪里？三加十啊！哦，岩石的岩啊，岩石的岩，对啊，我知道，我解出一个字，顶弯吗？顶什么弯？然后，你蛮会解字，顶弯角，我在嘉义啊。我现在解出来的有顶跟岩跟弯，对，所以合在一起变成什么？岩顶弯，顶岩弯，所以这些都是字，是？对，阿娘维，我怎么突然高雄腔出来了？阿娘维，顶岩湾四格山，信吗？顶岩湾四格山，开车十五分钟，骑摩托十四分钟，所以应该是到得了旁边吧？走，你到快点，我们要出发了！哇，完了，我找到，你会骑吗？你骑得快吗？我会。啊，我们速度骑得超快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出发我们的顶岩湾。非常慢，对，我觉得他那个大叔应该没有办法骑太快。你们在旁边呢？我家乡就在旁边。对啊，我们该在同一个地方吧？我不会跟你讲我们要去哪里。啊，我们不就是一同路？我们不会跟你讲要去什么岩湾的。我们也对啊，就是一起去的。好热血哦！真的好热血。那接下来这个步道呢，差不多十分钟呢就可以到那个平台，可以360度看台东。可以看到海，可以看到山，然后很多很特别的地方，我们上去再慢慢来享受。拿这个干嘛？拿这个哦，基本上我没有想要提这件事。对对对，我原本忘记了，谢谢你提。你这个啥？你们是输家。我知道干嘛？对，什么叫我们是输家？我们没有输，我们是一起抵达的。来来来，就赶快把它穿上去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你真的不行的话，钟哥背你。哦，我也不行。啊？我不行。我们叫壮壮背。好了，看谁不行，跟钟哥说一声，钟哥背他，好不好？上刑具啊！我啊，钟哥我不行了，这么快？这个太快了吧？改良是这个很尖哦，这个超痛哎！忙里偷闲的感觉真好，对不对？机车郊游就有这个好处，对，想去哪就去哪里，也不用担心停车位的问题。真的，逃离城市十分钟就可以看到大自然。哇，你看这个绿色，后面的发生什么事？我们看两个老太婆哈，完全没有做效果哦。这段好啊，这个路还是斜的。折磨。你们骑那么远，上面很漂亮，你们没来看，等于白骑了。白骑了。太痛了啦，而且这是登阶。啊！巴掌的心。啊！是空。割跑影。我现在知道，没想到来爱玩客也要认真闯关。对。这每一步都煎熬。快点，你们两个来一个先到我这里，我就背谁啊？快啊！很痛哎！来到这里就背你们了啦，快！啊！妈妈，我要回家。好，我要一鼓作气了。我真的太痛苦了。6、7、8、9，10，好，加油！1、2、3，哇！这个我会中就是这种霸气感。可怜的小尾鱼。钟哥，不要放弃你的老搭档！好，来，真的好痛啊！三，一二三，嘿，三。
为什么最后是我在惩罚？这节目怎么了？南林北下来！不要！我不要！快下来！不要！下来了！不要！我一定抓住我夫妇！我不要！把他弄下来了！快点啊！好像我快死了！要助燃！我不要！快了！我已经甩不下来了，甩不下来了！下，好了，哦，我天哪，到底是他们在惩罚，还是我在惩罚？真好看，真好看，好看，好热。哇，好美哦！超美，这天空好，而且我们感觉离天空好近哦。对，是，而且这边的天空好蓝，你们看到？哇，看得到海耶！啊，好美的景色，好漂亮。秘境，秘境！我的妈，好漂亮，好像值得了。我跟你讲，这就是什么？我拥抱了整个台东的感觉。不得了了！现在带大家来看的是台东人的私房景点。是。然后这个景点呢，可以看到的东西很多，而且白天来跟晚上来的感受是完全不一样。两样情。啊，亲一个，亲一个，亲一个，那么有默契。配对成功啊！哇！亮，来一二三，两样起。耶！不要这样子。而且呢，其实为什么是说台东人的私房景点，就是这真的除了在地人知道外，开车从市区上来只要七八分钟，超近的，都不会晕车。而且今天的天地算不错。对。我们往前看呢，你看左边这个有一个岛，对不对？嗯。那个就是绿岛。绿岛，绿岛，哇！你再看中间的鲤鱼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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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所以说白天来的时候，其实真的是风景很漂亮。而且我觉得就是要挑这种天还没有黑之前，赶快来这里，然后呢，看先看一下，就是天亮的整个台东市，吃个饭之后再来看夜间的台东市，进房间。先不要叫我，我先再睡一下。哎，不行啦，不行，你看外面，我们要去外面。阳台好大哦，阳台最好拍照的地方。一出来可以看到什么？那个就是现在台东最有名的波浪屋。波浪屋，然后里面有很多的餐厅跟文创。哦，好美哦。哎，我觉得，哎，你看有海，立马就看到海。有海耶！这里是景观房哎，哇塞，我们今天住这里。有看到，它连衣柜都是做这种镜柜的感觉，超级适合网美们。超级，这里这边也可以拍，在这里拍网美，到处都可以拍哎。啊，如果是情侣来，应该会蛮有情趣的。好，想里面有套浴袍，女生套浴袍，有浴袍，有在你的左手边，哎，真的耶！哇，它的浴袍是有磅数的，是重的哎，对，蛮厚的，一秒变卖衣服哎。哇，性感！而且我觉得好的浴袍真的是穿起来拍照好看。哎，这是真的。哎，它的浴袍真的很棒，而且它是舒服的。